Hello，今天咱们用明星单品里面的肉桂粉来做一款超级温柔的晕染款式。首先，肉桂粉先薄薄的打了一遍底，这个颜色真的我不用多说了，特别的显手白。然后两边的话呢，特别的温柔，明媛气息。这个颜色是许多小套系里边你根本都找不到的一款颜色。我还给你们挂在下方小黄车上啊，30块钱全国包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咱们每涂一遍都要去照灯，咱们把小拇指和食指用到的是硬是封层和免洗啫喱粘钻胶，给它画了法式，然后蹭了，照灯30秒，蹭了这个金色的魔镜粉。注意，咱们把旁边的粉擦一下，然后呢，咱们上加固，要包边，包边照灯，然后擦掉多余的粉。无名指呢，用铂金膏金色随意的画了几下，照灯，然后上了底胶，照灯，擦掉浮胶，免洗啫喱粘钻胶画了立体纹路，照灯30秒，蹭了粉，然后上加固包裹。中指的话呢，用到的是这种双面的闪铂，先固定好，然后找平甲面，咱们再用这种日式的灌装胶给它做晕染啊，用到的是06号和10号，咱们笔放平，然后蘸加固胶给它去平拍啊，及时清笔，咱们这笔一定要擦干净再去拍，不然会晕花的啊。然后呢，咱们不用照灯，重复叠加，调整到自己满意，然后咱们就可以去照灯了。然后照好灯以后，咱们再上一个加固胶，然后咱们再用极致白的甲油胶再做一个晕染，让它有层次感。上了一个铂金膏，然后用免洗啫喱粘钻胶做了立体纹路，照灯30秒，蹭粉的时候干净一点啊，注意一点，因为下边没做处理，然后做包裹，这款晕染也就完成了。中指和无名指款式一样，做了粘钻。然后咱们要上擦洗封层，然后照灯擦掉浮胶，用免洗啫喱粘钻胶去粘钻。粘好以后，咱们全部封层，注意钻的地方要包边。我是右下爱美甲，超过爱男人，双击哦，么么。